凤姐福原爱两人的家事不断延烧，从24日小姐忍不住发文痛批福原爱交接家人失联，到26日福原爱也硬起来反击，透过公关公司发声，证实已带家人回到日本，并强调这属于我的探视权利。江先生非常清楚我带家人到日本，甚至反控对方阻扰，更不满表示再把家务事搬到媒体前，让媒体和网友公审，表示对于仍无法探视家人的部分，将会交由司法处理。对此，小杰也透过经纪公司做出回应，写道：“我不曾违反双方的约定，更不曾阻扰，而是积极履行与设法促进。然而，在我已依约定进行并持续协力的情形下，福原爱小姐却突然诉诸司法，并有未能顾及家人感受与利益的做法，让我感到忧心。我一直都希望家人能与母亲及福原爱小姐维持良好的关系。过去这段期间，都主动保持家人与福原爱小姐的联系，也希望为了家人。”彼此都能有相同的理解与善意。而据三立新闻网报道，有知情人士还原两人的碰面状况，当时双方因沟通不良，各自请来警察谈判了近一小时，最后福原爱人带走家人之后，甚至超过12小时未接电话，一度失联，才会让江宏杰抱走。报道中还透露，江宏杰希望不要只是以讯息，而是通电话和视讯了解家人现况，这也是让江宏杰抱起的原因之一。如今两人家事再次浮上台面，各说各话，也是让不少局外人一头雾水。看来真相是如何，只有双方清楚了。